让我们掌声欢迎全方位女神郑英生。客气了，客气。刚刚那一段你还满意吗？满意，满意，真的好。就是群人真的是妖魔鬼怪，没错，真的很可怕。不是我在说，你们的那个影片真的太可怕，很容易中毒，你知道吗？是啊，就是你点完了。就是一集之后啊，你就会一直想再点下一集，就让他自己这样跳下来，跳下来，然后看不完。今天为什么英生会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呢？因为我要宣传我的新专辑。是的，他真的是超强，真的是女神。怎么说？他从 YouTuber， 然后呢，到去到了拍电视剧，然后呢，又去拍了电影。然后呢又主持节目，然后呢现在竟然发专辑了。你告诉我你有什么不会的吗？我其实没有都很会。哦，哎呦，你客气了，就是都要尝试做做看。然后也不是说不负责任的讲法，就是我在做每一件事情其实我都是很认真很努力去做。嗯，所以那可能因为我对一件事情，例如说搞笑好了，对，我就很认真想要让别人笑，因为我知道那是我的工作。嗯，所以如果别人没有笑我会伤心。就像我现在唱歌如果没有人听我也会伤心。真的假的？所以难，就是因为怕没有人会喜欢，所以我就会尽量把它做好。其实我做每一件事情都会这样子。所以你其实是有一颗玻璃心哦。蛮玻璃的。真假的？看不出来耶。应该很多人都说看不出来，对不对？对，然后很紧张，大家也说看不出来。对啊，只要上台唱歌我觉得很紧张。那你今天要不要唱一下？你说现在这首吗？你愿意吗？这首算是驾轻就熟，是可以的。真的假的啦？我今天很其实很想要听你唱现场，但是不好意思，你知道吗？因为我有看到你一些就是上节目的片段，然后就觉得好像主持人一直逼你唱歌，就是你会觉得很为难，然后会觉得很紧张。现在还会吗？清唱会，但是有配歌就还好。我就要有音乐，稍微不显那么尴尬哦。对啊，这首歌啊，《稻草》是我第一次听郑英生唱的歌曲，这应该不是你第一首歌。不是，对，可是呢，这一首歌是我第一次听到说什么这个声音是英生的声音。这首是搭配电视剧那个你演的高塔公主，然后我说哇塞，他唱歌这么好听。就想说因为大家都习惯了你在荧幕前的搞笑。对，然后呢你看在电视剧里头明明就长得很可爱，但每次都叫你演闺蜜。值得啦，也是个经验。如果直接叫我演女主角我可能没办法驾驭。真的假的？我怕我没办法驾驭哦，所以先从女主角旁边的闺蜜开始。我觉得老天爷给我的每一步应该都是让我慢慢去学习的，因为我其实很容易紧张跟怯场。哦，对，如果你第一部电视让我演女主角，那个电视剧就完蛋了。不会。所以你看她有个称号叫做国民闺蜜，你这个称号你满意吗？可以啊，我觉得蛮好的啊。因为现在应该没有人有国民闺蜜的称号吧？没有，只有你，那就很好呀。所以你接下来你还是会想要继续挑战闺蜜这个角色哦？其实挑战有一点点，不叫挑战，就是有点已经没挑战性。对啊，所以你是不是不想再演闺蜜了？如果现在再叫你演，你还会愿意吗？看她的特色，就不要再跟之前的有重复了，是这样吗？其实应该是看脚本，然后跟这个角色的特色。哦，已经不会是说接就接哦。你是在要挑剧本了？就是看一下剧本，因为其实剧本如果都大同小异，基本上因为拍戏时间真的很长。嗯，我是斜杠青年。对，你很忙。我就要辞掉，也不是辞掉，我就要先离开我们的那个频道，然后出来那两三个月是拍戏的。对，然后我很多事情是不能做的。哦，所以当然我觉得在时间分配上就要挑一下了。嗯，对啊，所以你看现在国民闺蜜她现在就是不当闺蜜，她现在是直接晋升女主角，她是她自己的女主角，带来了她的最新专辑，就是我们现在听到的这一首歌曲，叫做阳光灿烂的原因。不是预告幸福。前奏听不太出来，很像，她声音太小吗？啊，对，预告幸福是预告幸福，是预告幸福，是这张专辑的名称叫做《预告幸福》。他是郑英生，来到了 Fun Music 的节目当中。的可以少了些时机，总有人质疑这种决定。有些决定只为证明自己还是可以。你。
从不怀疑我有什么不行，一路的跌倒和崎岖，收藏多少纪念品，化作勇气陪我飞行。晚上10:14，第二个小时的 Fun Music， 我们邀请到了音声来到节目当中玩，带了他的最新专辑叫做《预告幸福》。而此时此刻呢，我们的脸书也正在直播中，欢迎大家呢可以呢拿起你的手机下载九一七专属的 App， 然后收看我们的直播，你就可以看到音声本人有多可爱，而且你的脸很小，真的？对，你本人脸很小。放太大对，我觉得他们都不懂得你的角度，其实他们有抓角度不要那么老实嘛，那女生最可以就是脸的角度，没关系啊，服气服气的也好啦，真的一看我们脸书直播的角度把你拍的还不错，我觉得很瘦。对，我也觉得很好哎。所以呢，如果你现在在看直播的朋友们啊，你有什么想要跟音声说的话或者想要问他的问题，都可以留言在我们直播底下哦。我刚跟他说我真的觉得他这张专辑很好听，然后他就说你是客套还是认真，我说我是认真的，这张专辑我听了一次之后，然后呢其实有一些旋律我就已经可以哼出来了哦，我觉得是 K 歌。对，这样你这样就被说是 K 歌你会开心吗？开心啊。真的假的？我最喜欢 K 歌了。哦，你说你自己私底下你是喜欢 K 歌的吗？我是新人歌手哎、欸，我要做什么特别的歌曲吗？这样也没有人想听啊，我就要先出来，一开始就是要让人家记住你的歌，那才是重点啊！哎、欸，对耶，对、啊，何必去做那种无谓的坚持？这就是你的坚持啊！我的坚持就是要做一张让大家听一遍就会记住的专辑，对，是不是？预告幸福。对你来说，你觉得幸福是什么？幸福就是，其实我觉得人要是知足，就是蛮幸福的事情。知足，嗯，哎、欸，真的不容易哎、欸。对啊，因为你在幸福当中，你可能自己感受不到，因为你已经习惯了。对，总是要老话一句，失去之后才懂得珍惜。对啊，你说是不是？是。那你觉得最近一次你感到幸福的时刻是什么？有吗？那天呢？哦。没错，就是此时此刻他，你现在应该感到很幸福吧？我感到很幸福。他是郑英生带来的最新专辑《预告幸福》。广告之后，我们继续回到节目当中，听更多好听的作品哦。这一首歌，我们刚刚在关麦的时候，我们已经在大唱了，根本就像包厢一样。这首歌是什么呢？《阳光灿烂的原因》，这张专辑的主打歌吧？对，主打歌《阳光灿烂的原因》。我听到这首歌的时候，你知道我第一个想到的是什么吗？什么？我想到的是，就是你的笑声啊。很阳光吗？当然，你知道你的笑声真的是有魔性，就是你应该有没有很多人跟你讲过？可是我听过很多人的笑声都很有魔性。没有没有，你的笑声是我听了之后我会想一起笑的声音、哦。真的、啊？对，那就奇怪了。这是一个天赋，你知道吗？所以你就是，所以我叫郑英生呢，是这个原因。你反过来念，郑英生，声音郑。哦哦哦哦，不止声音正，人也正、oh, 名字要取得好你知道吗？阳光灿烂的原因你知道吗？就是我在听这首歌的时候就觉得心里暖暖的。嗯，然后专辑里头我们刚刚上一段听到了稻草，对，然后还有预告幸福，然后再接下来听见了这首作品叫做阳光灿烂的原因。这算不算是你的就是追梦的三部曲？应该算，其实算。对，稻草就是当初的梦想嘛。对，就是很轻易，当时要追梦的时候很轻易被扳倒的感觉。那幸好可能不知道有个什么东西支撑了你的力量。嗯，对。那阳光呢，我觉得其实就是在延续我这个
这个梦想，就是可能站上舞台了。那预告幸福就是要告诉大家，谁只要跟我一样是有坚持，有那颗心，其实都做得到。预告你的幸福。你知道吗？我想说，到听稻草的时候，我想到的是，人家不是说压倒骆驼最后一根的稻草吗？在听你那首歌的时候，那个意象不太一样哎、欸，就是那个稻草感觉比较像是，不是压死骆驼，不是压死你，而是帮你点燃了你就是追梦的那个初心的感觉。就是其实那一根稻草一直都在。那根稻草到底是什么？那根稻草其实很多哎、欸，力量、就是力量。其实主要应该是家人吧。是家人怎么说？也不是说他们很支持我或干嘛，他们有支持我啦。只是我觉得一定要追到这个梦想的源头，就是我想要，自己有能力去养活我的爸妈、嗯。对，嗯，所以你听起来的意思就是说，其实你经历过了一段就是怎么讲，比较工作上面比较低潮的时刻。很常常有这种时刻，很长。对，而且父亲节的时候还跟爸爸拿钱，你看什么时候？就是父亲节的时候，以前就是很穷啊。嗯，那因为我爸，因为我家境没有很好，对。那时候父亲节回去的时候，就身上也没钱，然后也不知道买什么父亲的礼物给他。然后呢，结束他就说：“哎，安迪一起带包无鸡毛什么之类，就给我那个8000块。”那时候想说，你说他还反问你说礼物鸡毛？对。哦，然后又给我那个钱，然后我想说，哦天哪，我都已经毕业，然后我都不知道在干嘛，然后居然还给我爸拿钱。真的是你毕业之后多久的事？大概2年还是3年，我有点忘，太久了，2年1年。所以那个时候你还没有加入这群人，还是已经加入了？还没哦，还没正式拍影片。还没，所以那时候你正在就是载浮载沉，不知道打工吗？不知道能干嘛的时候。哦，很迷惘的时候。因为我从小就觉得我应该会当大明星。你有明星梦？我有啊，从小就被笑到大。被笑到大为什么？你自己看，你同学要是有人说我要当明星，你会笑他？我会啊，我就是啊。你会笑他？谁敢笑我？不会啊，小时候大家都有明星梦哎、欸。但是很多人不承认，尤其是我读乡下学校，乡下地方哦， 不会有人承认说自己以后想要当大明星，大家只会说屁啊，怎么可能、啊？你以为你是谁？类似这种啊？乡下跟台北有差那么多？哦，真的吗？乡下小孩比较没有自信吗？还是对比较没自信？真的会这样子哦？对对对，我就很爱讲说，我以后要当明星，所以你 就很爱表演，就会经常被取笑，或者是可能有些人表现没有取笑你，不过心里就想说你怎么可能？对，但是你有因为这样子觉得啊、哦？所以我长大毕业后，我发现天哪，我没有做到这件事、欸，就是觉得有点。可是不知道该怎么办呢，突然有点很慌，你知道吗？可是其实你毕业也没有几岁啊，大概20出头。但那时候对你来讲，你会觉得这个梦怎么一直都没有机会达成吗？有啊，但是我知道我的点是什么，就是我虽然很喜欢表演，但是我只要看到镜头，我就会害怕跟怯场，我就变得很紧张，很紧张。对，我没办法放开自己这样子。对，所以我其实要蛮感谢这群人的影片。所以其实刚开始你在拍的时候，你在看镜头的时候还是怕的哦，都会怕，真假的？就对自己的长相、对自己的身，就是身高什么都没有自信。对啊，所以当镜头来拍我的时候，我就会很自卑，就觉得、啊、他在拍我，那我要怎么样才能好看这样子？然后就会很多复杂的心思在头上，当时就不能好好表演跟表现自己的自我介绍呈现方式出去，人家就会知道你憋手憋脚。你说的是像是在试镜的时候吗？对。就会没有办法自然。这真的是需要磨练、欸、需要磨练。因为我自己啊，除了这个工作之外，我也是在就是做表演工作。然后呢，我也经历跟你一样的状况，就是你去试镜，然后呢，你本来可能有时候觉得你可能从没有自信，然后到你慢慢越来越挫折，你比较有自信了。但是你有自信了之后，觉得我这次好像表现得还不错哦，但是却没上。对。就是你一次一次的被拒绝、被打叉、被打败，对，其实这样子，其实对我来说啦，其实就是我会觉得啊，到底要不要继续这个梦，你知道吗？一定会这样想。但是你没有哎、欸，我其实有放弃过啦。你有放弃过？就觉得如果真的不行的话，那我该做什么是对我来说可以长久的，然后可以赚比较多钱，可以达成我当初的目的。对。那后来就觉得每一样工作好像都没有办法做久，大概都多久？因为我从小到大就是只想
啊、那些打工对你来讲就只是维持生计，维持生计。然后我在每一个打工环境学到了一定的程度，我就会觉得说，那好，那我都会了，那现在我要干嘛？就觉得那我每天来上班，我都在做我会的事情、欸。哎、哦，我这个人很喜欢改变啊、哦，对。然后加上那又不是。唯一我觉得比较兴趣可以让我觉得 maybe 可以升为这个的经理，就是卖内衣。嗯，是你做最久的吗？因为我觉得卖内衣是一个学问哦，真的，就是你要把人家胸部穿得漂亮是一个学问，真的，因为你要就是对看过各种 size 的，对，而且有的奶比较软、哦，有的奶比较硬、嗯，类似那一种，然后你要把人家穿漂亮是一个很大的学问，然后介绍对内衣也是一种学问，然后他又买了，对。你就会觉得有成就感。我那时候觉得销售成绩真的是蛮好的。真的假的？我其实不会穿内衣，从小到大妈妈也没有教我怎么穿内衣啊，所以我是内衣其实乱穿的、嗯。所以我会去应征内衣店的一个元素，就是我不会穿内衣，我要学会穿内衣。你认真？真的，我去做每一个工作，我去做每一个工作都是有我的目的的。所以你不是乱找的，就是哦，经过看到哦饮料店在缺人，我去买。绝对不会去做饮料店，为什么？就是摇饮料也很无聊啊。就你还是希望你要做，要虽然是要打工赚钱，但是我还是要做一个有挑战性的工作。对，我学得到东西的。哎、欸，你很有上进心哎、欸，就为了。我觉得人有上进心才能赚到钱，这样说也是没错。对，但是那为什么你后来念那一店还是决定要把它就是辞掉？因为呢，我内衣已经没有什么好学的、哦、我在这里已经学到了我该学的，我觉得我也不会再进步了，真的，所以我看不到我的未来。我还可以就是那时候学到炉火纯青，还这样子一压，然后这样就是。大概是几罩杯？那你要不要来看看我？我现在很久了，我来看准不准？怎么样？欸、怎么样？你不小哦。当然。怎么样？你猜猜。你至少低。哎呀，对了一个数字，那前面的数字你猜猜？有没有觉得大家听众应该觉得这一趴是怎么了 ？Wiki。三四低吗？还三二？太强了。32吗？全台湾的听众都知道我的 size 了，有点害羞了。真的32对不对？哎、欸，对，郑医生真的太厉害了，果然是呢。曾经在那个内衣店要就是当上经理，是经理吗？是，没有当经理，哦、没有当经理，那时候是打工的，哈哈，我就可以做到这样炉火纯青。哎、欸，真的很不容易哎、欸嗯，所以你看，他就是一个如果他想要学就要学到就是好对的人 对，所以这张专辑其实也很给大家交代，怎么说，我并不是烂唱出来的，当然不是啊，对啊，我很认真唱这首歌，然后我很认真的去揣摩每一个情绪、嗯、所以里面都带着我真真切切满满的诚意。但是我必须说你这张专辑里头全部都情歌哎、欸，这是很难的一件事情，就是你有这么多的就是元素，就是可以去用在这些歌上吗？你是说怎样的元素？就是关于爱情啦，或者是就是感情，反正我觉得会唱歌的人很多，可是你要唱到有感情，其实是很难。这就是我的缺点，我唱歌没什么感情，我觉得。你觉得没感情？我觉得，对，我觉得唱歌音准这种东西，可能以前爱唱，可能会有一定的 pitch， 大家基本功都有，不会到走音很严重这样子。嗯，但是我觉得我很缺感情这一块，因为我以前唱歌，我只注意声音好不好听，对，这基本的嘛。对，但声音好听不代表你唱歌有感情。对，像我们在线上的董展，他唱歌就很有感情，虽然他的声音比较低沉，嗯、哦，但是其他每次失恋或干嘛，他唱的歌，我觉得他的声音让我觉得很有感情。那木星就是鬼吼鬼叫型、嗯、就是他的声音跟我一样是音域很广的，对，他声音可以多变、嗯、不过我们俩就缺少感情，他 偏油还嫌人家你说声音还是指声声音他有点偏油。刚刚他说到了董仔唱歌很好听，木星唱歌偏油， but 专辑里头他竟然没有找董仔，他找了木星，什么歌呢、哎、我们待会广告回来你就知道哦。来，甜甜的滋味，不安的感觉，整夜都不能入眠，自我陶醉，放空自己再想念一遍，甜在心里面，宝贝，喜欢你我确定不后悔。
吗？嗯，没有。官方没有还是认真没有？不好说。那你有吗？开放追求，开放追求。你说今天就是单身状态，单身就直接单身一波。那你有没有什么真有条件呢？就是要体贴，体贴，搞笑，要好笑啊，才有趣啊。还有嘞，还有高。体贴搞笑又高，嗯，笑起来阳光阳光的，笑起来阳光阳光的，哈，嗯，还有呢，这种人应该不会喜欢我，这种人讲一讲觉得条件体验需要挺好的，这种人你身边不是有吗？我身边没有，你也有很多很多啊，我这是演艺圈旁边有很多很多朋友啊，对，绝对不是展荣跟展瑞，他们偏矮。直接撞墙，要185以上那种，还要185。对对对，欸、你的条件183还算矮哦，所以他们是偏矮那一块。所以他们183，谁？整容整瑞，他们才17几吧？哦，真的、啊？啥意思？我自己很矮嘛，哦、喜欢看高的。不是啊，那你跟185这样子很太萌了吧？就很可爱啊。你想要就是直接抱住他的时候在他肚皮吗？就是想要抱住他的时候那个就可以亲他这个地方，就是中间那个胸部那一块。好萌的身高差哦。我们刚刚听见的歌曲是郑英生预购幸福专辑里我个人很喜欢的一首歌，叫做暗恋万岁。这首歌我听完之后超级有感，超级。你要暗恋人家哦？从小就暗恋啊，一定要的啊。哎、欸，我也是一定要的。你从几岁来 PK？国小几年级？三年级。我告诉你，我二年级。我你有够骚哎！还讲别人输了，讲别人骚，真的。哎、欸，没有，对啊，我真的是有比较早熟一点呐、啊，就是会在那个学校里头会注意帅学长。哦，真的、啊，你小时候就看得懂帅这件事？当然，我以前小学生也喜欢的没有很帅、啊，就纯粹他功课好，甚至看内在哦，看内在。啊、那我比较肤浅哎，我以前都不看外表哎、欸，我还曾经喜欢一个男生，他很胖哦，满脸都痘痘这样子，然后但是他超好笑，我喜欢他两年多、啊。你说几岁的时候？高中，那个时候已经懂得帅这件事嘞、欸，懂了，但我不喜欢看帅的。我就喜欢那个好笑，然后让你生活很有趣的人，然后又胖了。那时候 他之后有减肥减下来，但是他之前真的很就是一看就是个胖子，然后满脸痘痘，因为青春期。然后呢，你喜欢他，然后他知道吗？他好像知道，然后就会故意来更都会来跟我玩，然后我觉得很开心。那然后就不了了之，之后就是有好像他知道。我就要交往个3-4天吧，哦，他就把我甩了，他把你甩了，对，满脸痘痘，有点微胖的，对，因为我闺蜜抢了他，认真认真啊，不就这首不是刚刚那首暗恋万岁的 MV 吗？嗯，只是角色互换，他没有杀了我，我现在还在，对，各位听众朋友们。对，去看刚刚那一支《暗恋万岁》的 MV， 我觉得拍的超可怕的。就是你在里头演的就是一个，一直保持着一个皮笑肉不笑的笑容，然后呢，要演出那样也很难。对，我有再去揣摩，那感觉不容易耶，不容易耶。你的眼神不能带着笑意，对，但是嘴角要有。你知道多会讲话吗？怎样说？他都会演戏的歌手就是不一样。嗯，真的。要是我就很开心，因为我的专业被他称赞。他们平常都不会称赞你哦。我喜欢人家称赞我的专业。可是演戏本来就是你的专业啊。没有本来啊，那不是天赋啊。哦，可是因为你们不是一直都是 partner 吗？对，对啊，对啊，所以他们是属于那种，他们应该是有看到我成长的人。哦，对对对对对，所以你们私底下会互相讨论说，哦，我们自己演怎么样啊，或者是会。会啊，而且因为最亲近的人是最不会对你讲好听话的人，所以只要是群人那些男生啊有称赞我就 好开心哦，我就觉得，因为他们平常就会说你们姐妹不要再互给那个一些很开心的东西，就是我们姐妹可能会互丢一些，对，会互丢一些热情，但是男生就会说没有，我觉得还好，他就是变胖了什么之类的。只要是男生有说有、欸、你最近有瘦，我就认真觉得有他，我最近真的有瘦，就会很开心。真的假的？所以他们真是属于一个嘴巴很的人，很坏很坏的人。刚刚我们听见的歌曲呢，叫做《特别存在》。
是写给谁的呢？我跟木星的。对，我们刚刚在那个怎么讲？休息的时候就说为什么不是？刚刚明就说董仔唱歌很好听，但是他没有找董仔，他找了木星合作了这首《特别存在》。对，因为我跟木星的声线比较像， Why? 公司认为。嗯哼，对，那因为当时 cover 的时候呢，他没有听过我们唱那个手心的蔷薇。嗯哦，有我有听。对， 对， 对，然后他们就觉得说，如果是要唱友情的歌，其实可以。那时候我就觉得，其实三个都可以唱，就像组一个 SH 的。仨人啊，就是像什么范范 啊， 啊，那个。组一个 SH 的概念。可以啊。但是因为这首歌原本它是男女对唱。然后他们，因为他自己都你仔细看，他其实蛮短的分钟数，就是他没有很长，他就是一帕再多，就是啊，他的词并不是说可以塞三个人的那个画面，他们觉得两个人刚刚好，对，因为他这首歌不长，对对。那后来就选择木星，是因为哦，他们听过我们两个在一起唱过的声音，他们觉得比较安全。比较对和谐，对，而且因为我跟他的声音其实声线蛮像的，蛮像的，对对对，有很多人没有看那个哪一个谁唱，他们分不出来，会吗？有人说分不出来啦，对，那他们就是不了解你，其实分得出来，你刚听就分得出来吗 ？Of course， 真的假的？当然，他是哦，嗯，我还被他们洗脑到，真的觉得很像哎、欸，你自己觉得很像，我想说、欸、哦，是这样，是哦，那这样蛮像的。我要特别说一下，我们刚刚听见这两首歌《暗恋万岁》还有《特别的存在》，你知道作词人是谁吗？是谁？就是我坐在旁边的郑医生小姐。Hey. 哎呦喂、欸，怎么那么全能？斜杠青年真的什么都要做哎、欸，好累哦，而且一次写直接脸垮掉，真的好累哦，一次写两首哎、欸。对，但是我其实蛮喜欢写词的。他们这一次叫我写这两首的时候，我发现。哎、欸，我写的你们居然会买单，那就是给我一个很大的鼓励、欸。那他们有打枪你吗？没有，就你写完之后都没有，都没有说哪里可以再改啊，或者干嘛的。改少少的字句，就例如说这一段的字句可能不符合前面的话，哦、或者是就大概10%改0.5%吧，就很少啊，大概就一点点这样子，后面两个字这样。所以你平常都会写作、哦、写日记啊？不会，这完全就是靠天赋，真的，真的是需要天赋跟自信。想要情绪，真的，而且这两首歌呢，曲都是由张简君伟非常厉害的创作人做的，对不对？好厉害哦，真的很好听。他其实这首歌里面好像做了三首歌吧，《预告性访谈》对，好像也是他，对，嗯。厉害耶、欸！我新收六首歌，他就占了三首歌。对啊，我就在那边看，我说哎，两、欸、首，哎、欸，三首、欸，哎，张宇娟老师赚好大哦。不好说。好啦，郑重的推荐这一首歌，好不好？《暗恋万岁》MV 已经拍出来了，然后我就刚刚说，就是一个非常那画面非常的 colorful。然后呢，剧情呢，你会觉得就是啊、哦，一对闺蜜，然后找来了那个跟你演少女时代的简廷瑞一起演。对。然后呢，他们同时喜欢上了同一个男生。没错。然后表面上好像你在就是帮他。对。对。然后最后呢？跟他很好。跟他很好哦，但最后呢，他就把他做掉了。我就把他干掉了。哇。那你最后到底有没有得到那个男人？那个男主角？当然是没有啊！邪恶的人怎么会胜呢？哦，所以这还是他只能活在他自己邪恶的世界里面啊！所以人不要做坏，咦，爱你得不到的。而且你没有、欸、我在宣传好事哎、欸，我果然是仙女。而且他在里面演的好变态哦，因为他还要收集那些男生的毛发，真的汗水。你如果有这种变态的心态， oh, 你就一辈子孤独吧你！你听到了没？原来这是 MV 有寓教于乐的效果、欸，有寓教于乐，就是做人不要太变态。你看他最后一个画面是停留我一个人在那边，你要这样的世界吗？你要孤独到老吗？当然不要啊，所以因为我就是做了坏事，所以才这样，知道了吗，小朋友？嗯、MV 呢是有这群人的尼克导的。哎、欸，那剧本也是他写的吗？剧本是那些病娇变态的脸是他的女友，他很喜欢看动漫哦， oh. 然后他们动漫挂有一个什么病娇的一个。状态就是那个脸，嗯、哼，对对对，看起来像 A 漫里面大家出现。如果你没有看的朋友，立马 YouTube 搜寻这一首歌，对对对，《暗恋万岁》，你对我好好，那个我你是谁？
就是我，就是你，我本人。这首歌是以音声的宠物，哎，它叫什么名字？阿内奥，阿内奥是阿内奥还是达意啊？是这样的台语，阿内奥。哦，真的是阿内奥？为什么？因为我以前看到可爱的东西，我就说啊，你哦，你啊，你可注意啊，你这样，因为我讲台语的嘛。哦，对啊，我高雄人。嗯，对，那以前就是跟着歌仔去巡演，我只要看到可爱的东西，我说啊，你可爱，你可注意这样子。然后我心里想说，如果我把它叫小白好了，例如，我也会就说啊，你可爱的小白，你啊，你啊，你可爱，你哦。然后我心里想说，那干脆叫阿内好了。哎，好像也是哈，反正就是只出现阿内哦。对。哦。所以这首歌是专辑里头特别以他的视角写给你的歌，真的，而且自以为哦，主人很自以为，还觉得他对我很好哦。对啊，或许他真的心里也不是这样想的。你有没有想要让他去宠物沟通？有，你有试过吗？他超屁的，超可爱的。所以你有试过？有啊。然后但他对你的想法是什么？他对我的想法就是他觉得妈妈管太多。真的、哦，你都怎么管他？而且宠物沟通师讲的好像他的个性哦。他说他现在根本不敢沟通，他满脑子都是球，而且他喜欢玩好多颜色的球。真的、哦？对。那你有什么要求？我要好多颜色的球跟娃娃，好可爱、哦。因为他要上那个娃娃，你知道吗？所以他们其实很单纯哎，他们真的很单纯，很可爱。对。那然后他拒绝沟通哦。刚开始一开启的时候，他还说什么就是他好像不太想跟我讲话。我说为什么？他说我问一下他，然后。那个人就说，因为他只要一开始沟通了，他怕妈妈就对他要求很多。我现在说我平时是要求你什么了吗？他感觉好像有点要，好像你对他到底是多严，是有虐待他吗？不是，因为我常常跟他讲不行不行，他们爱乱咬东西哦，所以从小到大就说你不行哦，这个不行哦，所以啊确实不行嘛，对不对？当然啊，对啊，所以你怎么乱吃不行啊？你不能乱吃，不是啊？所以你怎么会写就是？把这首歌就是营造的，就是跟现实不太一样呢。不是，但是他还是很爱我们的。哦，对，当然，他就是还是很爱撒娇，他只是在沟通的过程当中啊，呛呛的，因为可能不太想讲，哦、对，他很老实，因为他们你对他们来讲就是唯一啊，对不对？对啊，还跟我讲，我上次趴在一个红色，好像红色吧的地毯，然后我脚那边痒痒的，然后我就说脚痒痒的，哪里有红色地毯？我开始搜寻，然后结果他就说有啊，有一个红色地毯，我每次趴在他脚都痒痒的。然后我心想说红色地毯，我就看一下厕所外面那一个，然后那一块我前两天换掉了。Uh-huh. 他说哎，那是粉红色的。Uh-huh. 然后我就这样想说哦、你问他是在厕所前面吗？就是浴室出来的那一个脚踏垫吗？因为我已经换掉了。然后他说啊，是哦，你已经换掉了。还不知道我换，好可爱，你对我好好。哎、欸，今天时间过太快了，已经10:55了。但我们今天其实已经听的专辑里头了，每一首几乎都有听到嘞。听得不过瘾的听众朋友们，赶快去买郑英生的专辑好吗？预告幸福已经发行了，但有没有机会看到你本人？你是说啥时？就是任何时候啊，接下来有没有机会看到你本人？有哦，任何机会就是在签唱会的时候呢。8月18号，8月18号有两场，一个台中，一个高雄。台中是2点在广山搜狗，然后晚上6点呢是在那个高雄的梦时代梦想广场，是。然后8月24号礼拜六是2点在西门红楼前广场。我刚刚在想说，哇，他背的好熟哦，原来是在前面有提字。所以英生的粉丝们记得8月14号2点在广山搜狗台中，然后呢18号的6点在高雄梦时代，然后呢24号的下午2点在西门町红楼广场，是签唱会哦，所以他在现场会唱歌。对，那签到几张有说吗？没有哎、欸，但我想可能不多。不会，你不要这样说，你看群人的粉丝有那么多，可是群人的、啊。你有叫他们一定要每人一张吗？你说谁每人一张？就是你的粉丝们。我的粉丝们啊、嗯，我是不敢这样讲啦，因为基本上现在真的很少人听 CD， 但是我还是很建议可以买一张实体的专辑，因为它不仅可以收藏，以后可能就是没有，它是限量的，对，而且 CD 的音质真的超好，是的，跟你在那个数位下载真的不一样，是的，赶快去买好不好？然后也上线了，你可以在音乐串流平台都可以听见了。今天感谢英生来到我们节目当中，谢谢你，他真的超可爱的，你对我好好。